大家好，我是古虚。古虚阳过了之后，一直都这个咳嗽还没好。听我们村里人说，有一种这个土方法，对这个咳嗽有一定的这个辅助作用。我已经吃了2天，等一下去弄，看是什么这个野草对这个咳嗽有一定的这个辅助作用。跟着我一起去看一看。听我们村里人说，吃这个对这个咳嗽有一定的这个辅助作用。因为怎么的呢？这个咳嗽啊，不管你是打针也好，吃药也好，我吃了好长时间的这个药，也打了针，就是不见这个好的效果。所以啊，我也用这个方法试一试。以前也吃过，我连熟的吃了2天，我就是用这个烩面做成的这个糊糊，把它剁碎，做成的这个糊糊来吃。可来，因为现在是冬天的，很少有这个这种草。知道这是什么？蒲公英。就这一颗了，没有了。走，前面去找。对，这蒲公英呢？那根也拔了。不拔根，拔根明年怎么长呢？来，给放在篮子里头。走，前面去找。奶奶，这里有一朵。这里有一朵了吗？我刚才发现的。是你发现的吗？对。这个掉了。再看前面还有没有哈？好。走，我看见了，找这么半天才有。3朵。在这里。够了，有这就够了。啊，找这么半天。我还以为。哇。够了，那也几颗了。好了，够了。走，回家。挖了这么半天，这么一点点，我只知道我们村里人有的挖的这个吃，所对这个咳嗽有一定的这个辅助作用，但我也不知道。我只知道这个蒲公英对于人吃特别好，所以说啦，也没害处。我吃了2天，今天吃第3天，把它剁碎，用这个面粉调着那个糊糊吃。网友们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哈，下一个视频见了，拜拜。